宇宙，甚至风势之强，还有行人被风整个吹倒，还有机车骑士因为风太大，实在是骑不下去了，只好下车把车停在路边，一路上状况不断。 中秋连假最后一天，杜鹃搅局，路上逛街人潮锐减，风势强到连摩托车都骑不下去，只能靠着路人帮忙把车牵到路旁，而且行人还得扶着路边栏杆才能走路，甚至一不小心就有可能被风吹到。这杜鹃台风来袭，风强雨骤，而在台北101这个地方呢，不只是行人连路都没有办法走，像路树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几乎是要被连根拔起。 满街路树被风吹得东倒西歪，几乎就要重演苏迪勒台风路树满街倒的惨状。风力之强，路人心惊，雨伞开花，撑了也没用，干脆收起来。还有行人是互相拥抱才走得下去，很恐怖，很恐怖。雨太大，伞不用了，是不是？太麻烦了，还要控制那个伞。就觉得我就说不用了，反正都会湿嘛，那干嘛撑呢？对不对 It's very, very dangerous, I think. 我是第一次感到台风，觉得很恐怖。 我觉得还挺好玩的，因为可能以前没有见过吧，觉得挺新奇的。光客冒雨跑上游览车，却有人坚持要把风吹走的帽子捡回来，险象环生。保全人员得抱着电线杆才能站立，可见这风有多大。不止路树杂物四处乱飞，路边招牌更被风吹得摇摇欲坠。走在首都市中心，危机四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